今天呢是熊猫阿双给大家来开箱，然后都是开4个裙子嘛，是吧？呀，就是这些。然后先看这条吧，这条是 Lilico 原创设计家的一个反光的小裙子，然后我们是2条蓝色的 OP， 蓝粉配色的，还挺可爱的。是的，因为现在的反光的设计裙子还是比较多的哈。对，灰色比较多。对它这条是主打的是有点不像他们那种偏优雅一点的，它这个是还是有点偏可爱的。而且它的这个反光的是那种带细闪的那种反光。对，它这很好看。这个蝴蝶结都是闪闪的那种。对。然后一共是5个粉色的蝴蝶结，一个就是假领这里1个，然后这里腰这里2个。对，然后胸前就是星星的这种小扣子。对，它这个袖子上也有2个蝴蝶结。对。它这条裙子拿着还是挺有分量的。是的，饼图的话就是天使，还有长着猫脸的天使。人参猫脸可还行。然后裙子就是叫爱神猫哦，对，还是爱神喵来着。他们家裙子也是比较白菜的，好像 OP 好像就200多的样子。然后它还有一个罩纱是罩在这个外面的，对，可拆卸的一个罩纱。是的，这个其实罩上罩纱更好看一点，饼图会更清晰。对，不然就是拍的时候，就这个饼图会有点反光的感觉。是的。然后阿双也是给大家上身看一下上身的效果。然后这是今天的第2条小裙子，是熊之工作室的。这个还是比较中华风的。对，2条都是紫色的哈。这样。我这边是 GSK， 这边是一个 OP。首先给大家看一下我这边这条内搭，它这个内搭做的还是比较复杂的，是一个机绣的，绣的比较大的。然后关键它里面还有一层的设计，就是你的手穿进去得穿2层。然后这里是一个上面这一层是镂空的，里面就是一层这种蕾丝的那种感觉。这边这个 OP 的话，就是有一点这种小半袖，然后加上这种长长的纱质的袖子。胸前就是刺绣，绣的好像是楼啊什么东西，楼还有莲花之类的。对，是的。我这边就是小高腰嘛，然后它的肩带是比较精致的，就是有这种小花瓣，3个小花瓣，然后就是这种紫色的，然后前面是一个大的蝴蝶结是夹上去的。然后饼图的话，我们俩饼图应该是一样的哈。对，就是这种楼，很好看的那种，很梦幻。紫色的。小桥和小桥。还有这是什么鱼吗？是的。然后这个 OP 这里还有一条就是绳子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怎么说，反正就是绳子绕一圈然后脱下来的这种。还有一个小云肩，这个云肩还挺好看的，是搭在这里的。也很精致哈，对，这些。然后就是盘扣，对，刺绣啊。这个云肩上面应该是刺绣上的。然后我这 GSK 两边还是有这种小珠链，就是挂饰挂在上面的，可拆卸的，整体上还是挺仙的。然后阿双也是给大家上身看一下。然后给大家看第3条小裙子是一个暗黑风格的。这个是魔女贩售家的一个，它这个布料也是比较反光的黑色哈，就是类似于绸缎一样的，还挺厚重的。是的，它这是一个白色的蕾丝和这个通体黑白的那种。对，然后它中间会有一条这种像扣子一样的装饰，但它其实是拆不了的，就是一条装饰而已。对，它不是打开的。然后就是珍珠扣一样，然后一个小白色的蝴蝶结。其实买过魔女贩售家的应该都知道，他家好像大部分都是这种黑白蕾丝的这种款式，这种风格哈。对，然后背后就是会有一个这种兔子耳朵哈。对，然后它前面是两边是从上面是延伸下来一条白色的蕾丝，一直到裙摆。袖子的话也很大这种大的泡泡袖啊。是的，袖子还比较宽松的。它胸前呢就是这样子，这里是可以，这个胸档是可以，就是扣子一边可拆的，一边扣开的，然后套的时候比较好套。然后这里是一个蝴蝶结，它这个就是比较修身的款式了哈，它因为它没有两边的腰带，然后也没有束肌，就只有这边侧边有一个拉链。可能对胸大的小伙伴们也是比较友好的。然后阿双也是给大家上身看一下喽。好的喽，好的。你台面街啊？然后
今天的最后一条裙子就是这个，是一款非常厚重的裙子。我这边是一个浅粉色，然后这是一个灰蓝色的。对，这条裙子就是第一感觉就是特别的厚重的一条，很实在的布料。但是整体的话就是比较偏素雅一点的。对，裙摆很大，然后也是小高腰啊。对，裙摆还挺厚重的。它这个肩带是比较宽的那种，然后用蕾丝给它延伸出来的。然后胸前的话也是先是一层蕾丝的圈，然后这个胸部前面也是有个很厚的蕾丝挡着的。然后这里会有一个小的这种别针，可以别一个这个花，然后拖2根绳子这样。对，它这2条带的很长。然后它的这个外面这层纱呢，上面就是一些小羽毛那种金色的，还有金色的羽毛和这种银色的羽毛。看这裙子，这是一层，这是两层，然后里面就是一层内衬。对，然后它第2层特别的厚重哈。对，它这上面还有这种小珍珠，后面的话就是素肌，然后有2根这种裙子的本部的带子，然后系一个蝴蝶结的样子。对，我这边是一个项链，因为它这个裙子比较优雅，胸前还是比较空的，然后搭一个项链。对，然后这边是2个这种小的手袖。边夹这是一个小花，然后下面就是这种塑料的一个白色的那种花瓣似的，这样这个边夹也可以别胸章了。树叶子。这是树叶。然后给大家也上身一下的喽。今天的开箱就结束啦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大家说的时长的问题吧，因为我们这个视频的话只会拍1节，就是在抖音上面发的，所以时长就比较短，所以就是时长的问题可能暂时解决不了，只能这么短。拜拜啦，记得3连，拜拜。